爸爸，父亲节马上就要到了，你有什么心愿吗？我希望我们一家人永远在一起。啊，这个好办，你稍等我一下。请宿主做好准备，这次身份是吸血鬼家族。你这病，感觉这个床睡得不舒服。父亲母亲，我找到一个新床。这能好睡吗？白天黑夜，白天黑夜，白天。我要当网红。当网红有什么好？你看隔壁狼人小张考进疾控中心，现在全家喝血都走医保。我不管，我就要当网红。吸血鬼要回家了。哎呀，好累啊！哎呀，好饿呀！来，爸爸，喝点预制血补充一下能量吧。这个预制血怎么能冰这新鲜呢？我有办法，来，就是这台海尔麦浪冰箱，来吧，打开它。哇，哎，这是你给我准备的？对啊，喜欢吗？谢谢女儿了，这冰箱真不错。那必须的，这款冰箱采用了全空间保鲜科技，冷藏区足养实现干湿分储，湿区可以放水果蔬菜，像番茄放1周后拿出来打汁都很新鲜，干区可以储存虾干、红枣这些你喜欢的营养干货。冷冻区的智能恒温可以让牛肉30天还原汁原味。它这个设计也真不错。没错，它可是594毫米专业超薄鳞片，搭配上它的风吹麦浪设计，让吸血鬼的家看起来也不是那么的冰冷。怎么样，爸爸？这个冰箱还满意吧？满意满意，再来2杯预制血。好的，祝全天下的爸爸父亲节快乐！也希望你们能永远年轻，无论在什么年纪都可以勇敢追求自己想做的事。祝大家父亲节快乐！